我发现我车上的无线充电面板坏了，就是每一次开车，第一次上车的时候，我把手机放上去，它是有反应的，但是放一会儿，它的无线充就断掉了，然后你再放，它就没有任何的反应。这是一台华为的 P30同事的，然后拿过来，我还以为我手机坏了，结果这一台也充不上。然后我们把这个无线充关掉，再打开试一下，重新打开。然后这个手机拿起来再放上去，没有反应，不充就是不充，倒过来放也不充。刚才为了验证到底是这个板坏了还是我的手机坏了，我还特意去小米买了个无线充电板，结果发现真的是车坏了。哎，又可以修车了，又可以薅积分了，哎。万万没想到，下单了一件维保，未来小哥说刷一下充电协议就好了，还说左前电动门把手有点异响，顺便帮我换了门把手电机。当天下午车就洗好充满送回来了，薅积分失败。